家街道微信送财到你家，冬去春来百花香，我的祝福送四方，东方送你摇钱树，南方送你永安康，西方送你好生意，北方送你钱满箱。总之，祝你幸福快乐，财运佳，多财多福有钱花。元旦到了，送你一本新年年历，祝你一月一帆风顺，二月双喜临门，三月三阳开泰，四月四季平安，五月五福临门，六月六六大顺，七月七星高照，八月八方来财，九月幸福久久，十月十全十美，十一月好运连连，十二月财源滚滚。我再送给你一条吉祥围巾，围住好运，围住圆满，围住快乐，围住幸福，愿它抵挡寒冷，让你的世界充满幸福温馨。希望你开怀的笑，甜蜜的睡，幸福不断，祝福绵绵，大树根连着根，朋友心连着心。元旦佳节到，我用一心一意的问候送你十全十美的祝福，一祝家祥和，二祝身健康，三祝事成功，四祝钱财旺，五祝好运来，六祝心情畅，七祝爱情甜，八祝吉祥多，九祝万事顺，十祝友情长。亲爱的朋友，再次祝你元旦快乐，2018年事业步步高，快乐无烦恼，生活更美妙，每天开口笑。快把这新年祝福转发出去吧，让大家一起来接收新年第一天的喜气，为2018开一个好头。看完不过瘾，看完还想看，只需打开微信右上角的加号，选择添加朋友，再选择公众号，输入 HY3859， 搜索后选择图片上这个，再点关注就可以啦。别忘了是搜索 HY3859。